这是公视第一台，刷落来请收看咱的新闻。各位乡亲高早，欢迎收看今仔日5月2日公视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丹妮。咱先来关心第76届世界卫生大会2日伫咧瑞士的日内瓦开幕啊。世卫秘书长谭德赛伫咧致辞的时阵讲，过去3年新冠疫情对咱世界是造成真大改变。WHO 会员国当伫咧协商一项历史性的协议，要加做全球卫生安全的范例。那中国代表团是召开记者会。强调讲，国际上拢支持卖互台湾参与 WHA， 不过这种讲法是真紧就会互突破。世界各国代表伫咧瑞士日内瓦参加今年的世界卫生大会第76届 WHA 2日开幕，这是解除新冠疫情全球公卫紧急状态了第一场大会。这届主题是挽救性命加驱动全民健康。世卫秘书长谭德赛致辞时阵讲，过去3年新冠疫情对全世界造成彻底的改变，病毒抑阁伫咧夺走性命，也是要注意。Accord that member states are now negotiating must be a historic agreement to make a paradigm shift in global health security, recognizing that our fates are interwoven. This is the moment for us to write a new chapter in global health history together. 伫开议进前，中国代表团开记者会，强调要互台湾以观察员身份参加 WHA， 得到国际社会广泛的支持，也呛声涉及台湾的提案违反国际原则，继续查国际防疫体系破口的问题，这个被测绘互人看破卡手。我们将继续与国际社会加强交流合作，共同维护人类健康福祉和全球卫生安全。推动构建人类卫生健康共同体。今年除了咱国友邦以外，也有美国、英国、澳盟、加拿大、澳洲等国家拢发声明支持台湾以观察员身份参加 WHA。因为国际卡球总会主席英凡提诺伫发言时阵讲 ，FIFA 加 WHO 有真侪共同点，成员也拢比联合国较侪，就知影健康嘅重要。When a person is healthy, person can have and has many wishes. For example, to win the men's or the women's World Cup. But when a person is not in good health, this person has only one wish: to be healthy. 参加的国家拢讲，世界各国拢伫咧设法对疫情做适当的回应，这提醒大家就要量早准备，唔通到时才讲。公司新闻陈伟林编辑。世界卫生大会 WHA 开议，台湾是已经连续7年拢无法度以观察员的身份参加。卫生部长谢水元伫咧 WHA 开议进前召开国际记者会讲，甲台湾人排除在外，这是违背 WHO 的目标。不过场外拄好有台湾的队伍去拄到秘书长谭德赛。面对这个问题，谭德赛敢若讲，台湾入会议题要由会员国投票来决定。Excluding Taiwan from WHO not only jeopardizes the rights to health of the 23.5 million people of Taiwan. It also seriously undermines WHO's effort to achieve health for all. 用英文向 WHO 表达意见，卫生部长谢水元伫 WHA 世界卫生大会开议进前开国际记者会，讲台湾也无受到邀请，这个 WHO 的目标相违背，甚至对全世界公共卫生造成明显的威胁。民众得到音乐跳舞。伫开议进前，世界卫生组织 WHO 伫总部头前办传统活动，为健康而行。台湾的队伍拄好拄到 WHO 秘书长谭德赛。So would you support Taiwan to join WHO? If member states, we have 194. If they vote in favor, that's their duty, you see. So the member states, they should vote in favor. So it's up to the member states. It should get enough votes to join.
谈到赛后，大家微调的，真侪台湾人当面向其表达，希望台湾会当加入 WHO。不过，伊是意在重申，这就要会员国投票决定。虽然无得到正面的回应，台湾依然用各种方式积极争取。来自台湾的11个民间团体签联合联署书，交予瑞士联邦国会友台小组主席华德，将会提案支持台湾参加 WHO 加友台法案。Including a commitment for democracy and human rights. This country, which is open to the world and attached to freedom, exactly like Switzerland, holds a special place for our parliament, which has repeatedly expressed the demand to intensify relations between our two countries. 各界一直拢有挺台声音，不过台湾依然被排除伫全世界公共卫生体系以外。连续第7年无必要请，官方甲民间团体伫 WHO 场外继续努力，互全世界看到台湾。记者综合报道。咱继续来关心，伫屏东雾台乡的飞龙水墙，有10个人5月20日时阵去撩溪洗港，因为落大雨，溪水是熊熊涨起来，因有紧报案。昨昏早起，消防人员是先甲水墙顶悬的5个人，用飞龙机吊挂送落山。到下晡的时阵，伫咧山壁发现一个查某人，伫咧溪坎佫找到一个人，不过是拢不幸已经过往。因那消防、警方甲民间团体，今仔日透早是派出6组人，要来持续找找要失踪的3个人。争取黄金救援时间，搜救人员出动空中摄影机来回找找，所难地点地形真假，关键落差真大。经过真侪摆确认，徛伫山壁一名女性确定罹难，下晡3点，发现一个男性已经无生命现象。经过几次的录影、摄影，发现他姿势都没有改变。那在这样情形之下，研判他应该已经罹难。那第二个呢，就是在3点10分的时候，那我们又找到另外一位罹难者，他是在一个100米深潭。空勤直升机到飞龙水墙顶悬吊挂，分2摆救援受困5人，后送台东丰年机场。经过检查，身体无要紧，转去屏东接受调查。状况还好吗10人自助团有高薪领队，要溪港歌手，20早起出发，按算要2天一暝溪港活动。不过下晡对外求救，有5人受困，5人跋落水失联。透早，屏东警消出动搜救，全台民间的搜救人员也主动投入。没办法预测说可能会一下到一天下100多毫米，但那水量是那个峡谷内没办法去，峡谷内没办法去容忍的。飞龙水墙伫外寮溪谷，水脚成悬，溪港爱好者会伫打水机挑战。不过20雾台山区落雨超过150毫米。比较不会去，会很小心的去，然后都是靠边边，不会到那个地方。因为天气预报2日山区的落雨，搜救人员把握时间找出另外3个失联者。另外，伫宜兰安茂乡的有花水墙，20下晡也传出民众失联。报案人与先生参加旅游，前往阿洼瀑布践行。其先生自瀑布下车后未返回。失联民众甲太太参加38人旅行团，不过家己脱队去水墙了后，迟迟无转来。消防局连续2天去现场找找，出动空中摄影机，也派唱水人员唱水找找。另外一组沿溪谷找找，依然无发现影者。记者综合报道。伫咧桃园有一个姓朱的查甫人，伊是专门咧教人练金牌教练。昨昏熊熊脱北体，伫咧人的店内底咧乱，佮甲警察争甲闹震动。尾手警察是举警棍硬死甲烧甲流血。这段影片目前是引起众人的讨论。警察局认为讲，这个当人确实是有执法失当，会记过2支，而且照伤害罪来上班。画面当中，这查甫人甲2名员警一直悠悠乐乐，甚至出拳，造成员警小可脑震动，甲面切伤。桃园中立姓做查甫人20技术情绪失控，大脑挫伤，员警校定处理成分环境水压制，了后姓做查甫人冲到操场外口坐伫涂骹，后来看到员警提警棍连续一直拍姓做查甫人，致使流血受伤。中立警分局表示，姓做查甫人经过制服了后，依然继续大声叫骂呛堵，员警一时情绪失控，过度使用强制力。骚扰的案件出现了施作强制力过当的一个状况，我们会针对整个过程详加调查，了解清楚后追究相关责任。
过去中立警分局也捌发生过执法争议，这产业的环境伫2021年4月，NASA音乐老师过程使用自由刀来制服，即摆针对环境处理超商事件，中立警分局要处罚，对环境记过2摆以上害罪函送，所长记过1摆，分局长新界2摆处分。暗过也未少网友对环境互人拍伤，还阁被处分农化委屈。近日警政署长的信箱批评，警察互人拍明环境，拜三人要做警察的，也引起大家讨论。逮捕的过程中，如果嫌犯有反抗，当然可以使用适当的像辣椒水或警棍来压制。但是如果说已经完全在我们警察的实力控制下，这个过多的执法作为可能就超过法律的界限。考核省政府环境执法突发过程难免有情绪，心中一定要有法律界线一支手，尤其即马人手一支，任何执法作为拢会看现现。执法尺度要如何分寸？学者表示，未来应该一直收集相关的案例，来达到政治执法。记者综合报道。台大经济系学生会会长的选举，这个选举的公报内底，其中有一组候选人。因的政见昭示甲人的族群、甲性别歧视的言论，这个是引起大家批评。虽然这组候选人已经获释了，不过台大发声明讲，已经有通报性别委员会，嘛会甲学生辅导。点开台大经济系学生会官方面世粉专，才公布报告一天的112学年度正副会长选举公布，却是意外有大批网友的留言。原来其中一组候选人的政见列出16条，却是出现大量对着族群加性别的歧视。娱乐大众的，只是他就是用了一种很不适当、不恰当的方式。我觉得这种言论不应该在放在那个选举公报上，然后看到也没有蛮反感的这样。我觉得不有趣啊，对啊，就是这样很误会。选举公布包含舞会内底，若是无性经验的人，查甫禁止参加，查某爱强制参加。另外，女学生上微积分的课程爱强制穿高中的制服上课，也有若是原住民也是侨生，建议入学名额减少。这个言论引来网友大骂讲学生素质伤低，对此候选人同学也伫面世发文对选举公布附录中出现的争议言论，向各族群甲社会大众来下失礼，会停止选举相关的活动，为家己言行负责。而台大经济系也发声明，表示坚持人权甲性别平等，第一时间已经通报台大性平委员会，依照调查结果甲学生个人将定法来处理。涉及的不只是性别议题啦，其实包括族群，还有包括身材的议题等等的。学生有没有意识到这件事情在公开的政见上的发言是会造成一些歧视的效果的？那我觉得这个比较是，也许从教育端要去思考如何让孩子知道这件事情。性别平等团体讲，这个事件显见学生在性别方面的素质依然需要提悬。而进前台大教学生挂出艺术歧视原住民的报条，引起真大风波。这摆是学生会选举，候选人的政见公布列出不同的问题，掀起议论。台大社会应会继续来关心注意，并且看政府法定该辅导。记者综合报道。各位乡亲，咱做伙来关心天气。今仔日风面瓦紧，暗时开始到明仔载，西半部爱注意会落短时的强降雨。咱做伙来看云图。风面瓦紧，西南风增强，东南部透早会落雨，过到了后北部可能会有局部的阵雨。为会远到明仔载透早，风面会扫向南平，对西半部影响较明显，恐惊会上大雨。然后东半部嘛有可能会有雷公雨。另外，气温的方面，各地高温是32度至34度，华东地区的温度会愈悬。台东可能会出现38度的火烧风，民众茶都要加啉挂，会记得补充水分。前一阵仔雨是拄落煞，今仔日阁有一波锋面会到位，全台湾拢有可能会落雨。也若伫咧咱国的东南边，今年第2号风台马娃目前已经是转做中度风台啊，而且速度嘛有变较紧。也若敢会影响咱台湾，爱到拜三才会较清楚。今年的第2号风台马华向北巴西方向线震动，未来太平洋高压将会影响马华的路线，甚至影响到台湾。拜三开灾。周三开始的话，北边太平洋高压会逐渐的增强，所以周三之后会持续比较以偏西北西的方向朝着吕宋岛的东方海面这带前进。那后续是不是会持续往台湾这边靠近的话，还要是后期这个太平洋高压的强度而定。也若8月开始受到风面瓦群的影响，各地天气慢慢转势无稳定。8月暗到拜2是风面影响上明显的时间点，西半部可能有
低岩石强降雨，其他地区也有局部的低渐阵雨或者是雷雨。拜三中南部加东南部有安的落雨。水利署讲，顶一波的方面对中南部的水情小可有帮助，会继续监控后一波方面的状况，但是强度无大，也会做人工增雨。接下来这波梅雨应该有4300万吨的这个水的进账，那其中最缺水的南部曾文跟乌山头，获益是最多，大概有1200万吨的水量。气象局讲，自8月开始，梅雨方面通过了，所来风台瓦群气候场会转做偏低压，方面就无法度形成。到5月底可能拢袂有梅雨方面，所以民众还是要继续用水。记者综合报道。各位乡亲，咱做伙来关心今仔日早报的重点。咱先来看联合报。美国总统拜登2日伫咧日本广岛 G7 高峰会了后的记者会讲，美国甲中国的关系可能真紧就会有改善。伊讲今年2月份，因为那像是中国的间谍气球飞过美国的领空，致使两国的关系恶化。不过伊强调讲 ，G7 国家毋是要甲北京分割。是要伫咧甲中国的关系内底，会当减少风险多元化，而且嘛暗示讲，可能真紧就会甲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来对谈。咱来看自由时报，中华统一促进党甲洪门圣文山分会，这礼拜邀请日本琉球洪门花上山代表等7个人来台湾参访，因为其中1个人是日本指定暴力团重要的成员，目前警方是准备谨慎来应用。再来，咱来看《中国时报》。经济部今仔日会公布4月份外销订单的统计。外界烦恼讲全球景气无好，国际订单也无济，恐惊出现绿白乌。经济部长王美花昨天讲，国际的经济局势看起来是还未明显复苏，估计大概到下半年甚至是第4季才会有改善。高中的教育会考目前是已经考了啊，有老师反映讲，英语这科阅读的头一条的题目，甲之前公布的111年参考试题本内底的头一条是一模一样。命题单位讲考虑公平性，这条会送分。高中教育会考第2天考自然、英文甲英听，考生拢认为今年的考题袂讲真困难，上侪拢是考生活中的代志，比如讲再生能源、病毒潜伏期、古代批算英文占刺刀这挂，素养题真明显。偏向素养化，然后把你融入到生活中，比较有情境感的去写这些题目。报告老师分析，今年自然科图表型的题目有8成，创6年来的新高。看单元整合的题目加真多，整体困难度甲去年差不多。考验学生在对于图表解释能力，然后是否能够从图表当中去找到解题的一个关键。上表一节考英文，阅读第一题是一张图内面一个查甫人手来看一个篮，篮内面有葡萄，叫考生对4个选项内面选出正确的量词。有老师发现，这题甲信息中心进前公布的参考试题完全同款。信息中心国中教育会考全国事务会2暗共同发声明，英文考阅读第一题所有人拢有分。参考试题本虽为公开资讯，但基于公平性考量，112年国中教育会考英语科阅读测验第1题一律给分。信息中心讲，高中教育会考每年入围进前，拢会针对过去各年度使用过的题目，该设定成这必考题，所以袂出这款题目。对这边用到过去信息中心家己所公布的参考试题，信息中心将会检讨题库内面试题的管理机制，予以后莫阁发生这种代志。记者综合报道。咱同齐来关心，伫台中有一间国校啊，传出有学生因为甲同窗冤家，竟然找3个朋友甲毒草的汁透入去同学的地沟内底，害人食了中毒、腹肚痛。目前教育局是有证实，确实有这件代志，嘛会甲学生辅导，也若详细情形也会调查。台中一间国小传出高年级的学生以毒害方式保护同班同学，起因伫这名 A 同学甲 R 同学发生纠纷，导师知影了后介入了解，后来双方也和解，不过 A 同学也是想要报复。后来，这个 A 同学甲另外3名同学上网来找毒物相关的资料，讨论用山芋
淘到这食物内下毒，最后选定用黄金锭这接，参入这个被害学生的茶锅内底要回啉。教育局已请学校加强该班学生人际关系及个别团体心理辅导。被害动物啉落了后，感觉身体不爽快，离加害这个A动物也想要继续安尼做，继续其他的动物发现才停落。意思讲，定来看到这个黄金锭虽然不是真有毒性，不过也是造成消化系统的伤害。在汁液里面含有一些草酸钙的结晶体，吃到以后它会刺激我们的那个食道啦、口腔的黏膜，造成一些刺痛感，或者是说会造成我们那个发炎啊、吞咽困难。被害家长虽然报警，也过行为人也未满12岁，警方只会使依照规定进行校安的通报。教育团体讲，小学生的阶段，记得管教动物的关系，较会受到外在影响，应该爱对教育加家庭这方面加以适度来督正。父母要跟孩子维持一个比较好的关系，理解孩子的世界，他在看什么，他在网络上接触到的是什么事情。像这被害学生虽然健康无啥要紧，也毋过心理也是受到创伤。台中市教育局除了个别来辅导，也受理家长提出疑似欺负事件申请，将依照庭书进行后续的调查。记者综合报道。国际消息，咱来看7大工业国集团 G7 峰会，2日伫咧广岛结束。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为着争取国际资源，是世界咧走总，这个雄雄出现是受到大家关注。伊讲巴赫姆特并无去互罗西亚占领去，而且即届嘛有得到美国总统拜登的支持，提供 F-16的战机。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2日突然间出现伫 G7， 表示讲看到原子弹爆炸了的广岛、加兹马的巴赫姆特正共款，为着要争取国际资源，四国伫咧走总。经过协调，得到法国政府协助，坐专机到广岛，甲世界各国元首见面。外界因为又讲泽伦斯基确定2日会出现，所以日本政府就提早一天，也就是20公布 G7 英文版的公布。美国总统拜登宣布对乌克兰新的军援计划，支持提供 F-16系列顶先进战机加备份计划。I have a flat assurance from Zelensky that they will not use it to go on and move into Russian geographic territory. У нас розблокувався механізм навчання на F-16, тобто у нас будуть літаки. 泽伦斯基伫咧峰会讲，巴赫姆特已经互俄罗斯提起，不过发言人伫咧社群媒体赶紧澄清讲是听唔到，巴赫姆特也搁伫咧乌克兰的手内。В населенном пункте Бахмут нет ни одного украинского военного по той причине, что мы перестали брать пленных до последнего сантиметра. Поэтому Владимир Александрович лукавит. Заяви Пригожина, як завжди, не відповідають дійсності. Наші підрозділи утримують ряд будівель і мають. 德国总理肖兹、法国总统马克龙都讲，反对战争真济冻结的冲突，也反对俄军伫咧无铁则的情形下就提出要进行和谈。俄战争已经拍15个月啊，泽伦斯基若有机会就向国家侪人游说，希望支援乌克兰，像伊就向印度总理莫迪游说。公司新闻吴文玲编辑。日本，咱继续来关心伫咧中美洲的国家萨尔瓦多。5月20日，伫咧首都的体育馆举办骹球甲级联赛8强的比赛。想袂到所发生有球迷因为赶紧想要入去球场，伫体育馆的门口烧 A 烧 K， 甚至甲大门杀互倒，发生人打人的意外，造成至少12人死亡，超过500人受伤。比赛拄要开始，不过体育场大门边啊，则发生骚动。真侪球迷围伫边啊了解情形，有人伫咧大门的边啊三趟脚下方，对另外一个镜头看，才知讲有真侪人坐或者是倒伫咧草坡顶头，也有人伫咧急救。Al principio pensábamos que era sobre el fuego que había prendido los de la Alianza, la afición de Alianza, pero en realidad lo que se había tratado era tipo una avalancha de personas en la entrada. Sol. 中美洲国家萨尔瓦多20日伫咧首都的库斯卡特兰体育场办骹球甲级联赛8强赛。这场比赛是2支正受欢迎的队伍阿里安莎甲西迪法斯的比赛，所发生热情的球迷着急要入去球场内面，伫体育馆的大门口，大家烧赌烧杀，要规个大门倒来，
就发生吞台事件，意外发生了比赛暂停，几路百位警察甲士兵赶来接管现场，甲民众疏散，急救人员也赶来现场，甲受伤的人送病院。急救服务组织统计，至少有500人受伤，其中大约100人重伤。萨尔瓦多总统布格雷讲，国家民警甲检调单位将会针对包括球队、经理、体育馆等各单位进行调查。初步调查是门票超卖，这有这么多人入来。萨尔瓦多卡球总会伫推特发文表示遗憾，也对死伤者表示慰问支持，要求相关单位赶紧提出报告。公司新闻陈思东编辑。今仔日国际上还阁有啥物大代志？带各位乡亲咱做伙来看世界。太空探索科技公司的一支火箭大鹰9号，三飞马亚马的时阵，伫咧福州的东华升空。其中一个女性的成员巴纳威，伊正做历史上头一个沙乌地上太空的女性。咱来看咱国的友邦圣卢西亚的副总理希瑞尔，今仔日带团访问台湾5天。伊讲台湾是真特别的朋友，嘛真欢喜会当甲台湾的人民见面。外交部讲，副总统赖清德会亲身来接见，就两国双边合作的事项来交换意见。咱来关心国际期刊《当代中国期刊》，10月的时阵刊出一份由新加坡、甲上海、纽约的学者共同的研究报告，内容显示有55%的中国民众支持发动战争，甲台湾拍落来。咱若反对的是占33%，剩的12%是无确定。咱若另外一个选项，无一定爱统一，是占22%，这是比原本按算较悬，等于是认同台湾实质的独立。民进党的立委陈后票最近去用指控讲，甲诈骗集团有交结。虽然伊强调讲是绝对无这件代志，不过为着要捍卫伊的清白，也佮有顾全政治大局，伊宣布要退出明年宜兰立委的选举。陈后票伫咧昨昏半暝发文表示，这几天啊，一直有人讲伊涉及甲诈骗集团有来去，就算伊已经有解说，绝对无甲诈骗集团有交结。是伫咧完全唔知头唔知尾的情形之下接受企业的赞助。不过伊讲政治的对杀去互正口倒写，对伊的人格是真大侮辱。为着要捍卫清白，顾全政治大局，伊宣布要退出明年宜兰县立委的选举，要互党内做重新的布局。再来，咱来关心2024年的大选。副总统赖清德昨昏去参加嘉义县后晚会成立大会，是直接拍入去侯友宜的故乡，要来板跳啊卡。也拿侯友宜昨日办头一场的宣讲活动，伊讲一定会用性命来顾全台湾。另外，郭文德讲，伊相信家己有才调，会当拍出哪力的万中围，拼出一条血路。赖清德动算，赖清德动算。比政治控制苏民进党总统参选人副总统赖清德信赖台湾自由会插旗嘉义县，被解说是要直冲国民党总统参选人侯友宜故乡即郡本命区，各发出要伫嘉义大赢10万票。国民党包括伊的候选人接受9·2共识，如果接受9·2共识这个中国原则，放弃台湾的主权，只不过是一步一步走向专制独裁怀抱嘛。不要让国家在爱不爱台湾的无畏纷扰，陷入战争的残酷风险中。一句话，要叫人投予你。我内心直接讲就是用我的性命顾台湾的安全。代表国民党参选控制苏总统的新北市长侯友宜，直接暗时进入营业票仓沙丁堡参加网络节目，讲一世人的公职生涯点点滴滴，也批评执政党分裂台湾。针对侯友宜甲民众党总统参选人郭文哲，拢提出若当选会到立院进行国情报告代志，赖清德回应，过去在野党要求总统备询违反宪政制度。总统到立法院呢，那个叫国情报告了，那个本来在法律里面就有。国情报告跟质询不一样，这个我也知道，但是我可以把它当作是一个政见。而控制苏总统在选三卡都甚至烦恼变年化，郭文哲表示，那伫双方一定爱先将郭文哲变年化，回归那着对决是基本战略。不过也强调家己夺回能力加强，未这么简单，互人变年化。记者综合报道。咱继续来关心，最近有媒体报道。中国做的基因检测的工具，那像是用变速的方式，
透过国内几啊间代理商渗透入去全台湾200多间医疗院所，咱个人的资料恐惊会防泄露去中国。卫福部是赶紧出来解释讲，只要是部的病院、检验的工具，拢有经过国际认证，而且无用到这间公司的物件，请民众唔免受惊吓。为避免有先天或者是遗传性疾病，未少有新的护理人会自费做产前基因的检测。毋过，煞风声国内真侪大型教学病院、学术研究单位的实验室，疑似互中国华大基因基带渗透，各自恐惊透过安装间谍软体外泄到中国。我们抽了血之后，不能够当作其他商业或者是个人隐私的这种捕获。那这种情况之下，每一家公司都应该有好好的一个规定，同时它的这个安全方面都也应该让我们相信。基因的资讯，你要经过大数据整理，那么可以对生技新药的研发是最重要的依据吧？那像这样子，我们对台湾的这个基因产业资讯掌握就没有。就不是在我们的手上嘛。根据路透社报道，华大甲解放军共同研发的非侵入性体质检测体基因检测，被用来收集全球数百万女性基因资料。红下台湾也伫2013年引进，各用真价介绍，甲全台超过200间妇产科医疗院所合作。基因也是各自的一种，我们当然要防范这个台版的华大基因的出现。那基因的定序。不应该由中国的公司来进行。基因的这个收集、保存跟使用，必须要符合规范。经查我们的医疗器材许可证资料库，华大基因并没有持有我们的任何的许可证。卫福部是发新闻稿强调，所属的病院的检验工具拢是经过 ISO 国际标准或者相关 TAF 医学领域实验室的认证，拢无使用这间公司基因检测的工具。未来相关采购流程也纳入科学的机制。记者综合报道。即马疫情转好了后，边境开放，大家是拢小济要出国去佚佗。不过，台中的国际机场国际线是干那飞越南甲香港。甲桃园机场、小港机场根本是袂比例。市府讲会甲业者讨论加开航线，不过学者是建议讲，机场的交通甲班车的问题都要先解决才有影。台中机场国际线的柜台客满，准备报到出发的旅客，准备飞去越南胡志明市，其他柜台也是空空。疫后观光潮，民众出国需求对咧增加，不过未少旅客认为台中机场的航线，甲其他机场比起来也是少真多。4年前来去机场的时候是很多班啊，现在我没有。我是没有在这边出去玩，我都到桃园。为什么？因为桃园那边航班比较多。台中机场国际线定期航班目前只有越南的河内甲胡志明市甲香港3条，未少专程去越南的旅客虽然方便，不过要去其他国家的旅客特别选择台中机场出入境。学者表示，台中机场因为位置的关系，无法度甲桃园机场相比。疫情的恢复期间，这个运量没有那么高，所以大概很多航空公司都是优先恢复桃园机场的航线。到桃园机场，它的这个航班比较密集啊，那这个高铁的接驳时间也不会太长。市府表示，台中机场的功能性甲其他机场无个同款，观光只是其中的一部分。台中市府表示，在目前甲业者咧参详其他航线的定期航班，不过时间点也会协调当中，会先用包机的方式培养客源。包机养客以后，就会有定期航线，这个趋势一定是走这样子的。那定期航班未来会不会增加？我现在还在努力中。市府表示，对了整合观光资源，也串联中部县市的观光业者，和中台湾加入国际观光客进出的门户。学者是建议，对了这个开拓航线，应该先解决的也是交通转接，这样提高民众使用的意愿。记者综合报道。一般来讲，伫咧离岛要处理粪扫的问题，本来就真无简单啊。不过有民众伫咧南市的东青海花发现讲，有人倒真侪建筑物的废弃物。烦恼大涌若是来，这废弃物加落海底了后，会破坏生态。警方讲，若是查到这个乌白倒废弃物的人，定就会依法来裁罚，而且未来嘛会按监视器来处理这种违法的行为。
这是男子美丽当情愿，不过最近互环保团体发现海岸边互人听真侪建筑废弃物，乡公所也徛禁止倒粪水告示牌，不过无发挥作用。环保团体烦恼大应节来，这建筑废弃物更入海中，严重影响生态。那我们可以试想一下说，这么大量的废弃物进到了海中，我们影响的像珊瑚礁、那些小鱼等等，有时候会卡中那个海龟。但是发展员讲，不过逐工产生的明星粪扫，按每年招标用海运运回本土处理，真无简单。台东县环保局表示，这摆发现的建筑废弃物应该系由营造的单位家己运回本土处理，不是黑白片。亲像安尼相当应依废弃物清理法，罚1年以上5年以下有期徒刑，并并扣1500万以下罚金。目前要来请乡公所加警方对查来源。我们后续还是会来追查相关的一个事证，如果有确切的一个行为人，我们还是会依法来做处理的。环保团体呼吁环保署甲关护环保局爱在离岛装监视器来阻止偏废弃物的行为。关护环保局表示，最近对离岛无定点、无定时装监视器来处理。记者综合报道。咱继续来看新德县德仁国小的网球队，伊是今年全国各中小学软式网球锦标赛冠军。8月份要代表咱台湾去日本参加国际比赛。不过有部分的球员因为家庭的环境较无遐好，出国的费用对因来讲是真大的负担，所以因希望社会会当来斗相共，或者囡仔会当出国为台湾争取好成绩。日头赤爷爷，学生大力汗、细力汗，不过一点也袂化艰苦。新德县德仁国小网球队今年8月要代表台湾去日本参加国际比赛，不过却传出有队员厝内经济困难。恐惊无法度负担。一天这样下来，大概花2个小时。会不会很辛苦？还好，就是习惯了。当国手，然后可以去更远的国家比赛。他们其实很多就是可能1年级、2年级就已经加入球队了，然后现在到5年级，他们就是目标就是想说有没有哪一天他可以代表台湾打完冠军之后前往日本比赛。所以呢，他们的目标其实大家都是一致的。好讲，归队要去日本比赛，要差不多100万的经费，即马搁欠我80万，希望外界会当来斗相共。是因为有些小朋友家境比较需要支援，所以我们需要社会大众以及各企业伸出你们的热情的双手来鼓励他们。预估是经费需要100万。那因为软网协会有补助，大概15万左右，所以我们目前还需要80万左右。有袂少队员拢是对细汉就开始练习，真无简单才拼出头。大家拢忙讲赶紧总入理费，通出国比赛，为台湾拼出好成绩。记者杜君豪新竹报道。唔知大家敢有食过一种乌色的母，或者乌金光的这种土豆呢？云林的原种国小当伫咧推广食农教育，伫学校内底有一块地，专门予学生种在地特产乌金光这种土豆，而且因各办课程，教大家做乌金光的土豆酱。透过这个课程，唔但予学生会当学到这种食材，会当做出无同款的变化，嘛更加了解故乡农产的特色。把土豆掰壳皮烧掉，放入调理机内底，加好脆。老师一边指导，学生就欢喜对咧做。不过这做出来土豆酱，所甲市面上看到的无啥共，是做较乌，气味加真香。原来这是云林原种国小办课程做土豆酱，要用轻松趣味的方式，让学生认捌在地特产乌金光。搓一搓，把黑色的皮脱掉，觉得很好玩。之前没有来过这里，我很期待要做花生酱。我做完花生酱会带回去跟家人分享。那它打出来的那个颜色就会比较像芝麻酱，会稍微有一点黑黑的颗粒。那我们也可以吃得到花青素的这个营养成分这样。乌金光的油脂比一般接食最好食以外，可以当加做土豆酱，学生通学到食材的自然变化。学校为着要落实食农教育，有特别留一块地，让学生体验做农民，家己种土豆贩卖叮咚作物。食农教育呢，是我们园长国小4年级的这个校本课程，在我们学校呢，也就是平常都会有一块地，让4年级的学生呢去尝试这个从播种啦到种植这个过程，都让学生去体验。
为亚进到修行，为头发到桌顶，一步一步了解这16个辛苦，才知影爱珍惜感情的牛食。透过这个课程，唔那达成食农教育的目的，囡仔嘛会当更加了解在地农村的特色，做伙为土地尽一份心。记者综合报道。即马哪来哪加入高龄化的社会，通农的服务嘛愈来愈重要。伫岛南农会绿色照顾站，专工替退休的农民设计有机种植课程，互因除了学习新的知识，而且看到家己种的菜生了愈来愈水、愈来愈饱美，都真有成就感。而且逐工去菜园遐行踏，然后这个时段搁较有活力。这啊，这。一叶一叶了了饼，已经退休的农民阿嬷真认真咧找菜汤，希望伫家己的照顾之下，这个菜叶会当生甲水佮青。有机种植的课程有影真特别。抓老啊，教来安怎种菜啦，吼，安怎掠糖，吼，安怎下肥，嘿，食农教育啦。管理含阮种规区的伫卖无共款了，这是一组较老人有一寡智慧啦，较袂安尼，敢若讲复杂的啦。岛南农会绿色照顾站为退休农民设计有机种植的课程，伫农事指导员甲少年辈农民的分享之下，这群退休农民有通学习到友善种植的知识，而且佮结合因以前的经验，将爱护自然的做菜技术流传落去。用一些有机质肥，然后顺便让他们介绍这些有机质肥的种类，如何怎么使用，让他们在整个栽培过程中能够慢慢去学习，把这些知识用到回去一些在家庭的一些花卉种植啊，或者是花草的种植，能够在运用上面。农会表示，友善种植是一种趋势。来上课的退休农民，除了会当学到新的知识去甲人分享，也通互因厝内人了解时代伫照顾站的状况。记者综合报道。伫台南北门的镇海将军庙，长久以来因为海风安尼热，外口壁是已经歹去啊。庙方决定重新做彩画，配合庙的猪母娘娘，互信众求姻缘是真灵性的形象，用当地蚵仔壳来装它。做出象征一生一世我爱你的主题，唔但看落真喜气，嘛互游客感受浪漫的气氛。带大家做伙来看卖。台南北门的井仔骹有一间镇海将军庙，内底有采一身地面人身的猪母娘娘，传讲求姻缘、求财运拢真灵。有袂少观光客，阁会专工用胭脂、香水等化妆品，互猪母娘娘装水水，祈求下愿成功。毋过，因为将军庙就伫咧海岸边，多年来海风侵蚀，外观受到破坏，庙方决定要重新彩绘。因为它靠近在海堤防这边，那这边的海风比较大，所以它的外墙都被侵蚀掉了。那时候我们就去找了一个杨毅这个彩绘大师，他来帮我们想办法来做一个来处理。庙方请艺术家以一生一世我爱你为主题创作，因为猪母娘娘互人叫做是媒人婆。所以就伫庙身画梅仔树，佮用蚵仔壳做装它，加上无共的猪仔角色，多样是真古锥。我们这边的名字叫做饵寮啊，那饵寮就是鹅啊，所以他就鹅啊去把它做成梅花树，然后它的帽子那边用9孔的壳跟那个鹅啊的壳，所以蛮有特殊的含义。敢若换新衫的猪母娘娘庙，吸引真侪游客去参观翕相，大大提升当地观光价值。记者综合报道。接下咱来看，伫咧1940年完工的国家公报文物馆，较早是合作台北放送局、民雄放送所，高大内底是要保留真侪古董的公报设施，为着要互民众了解英国历史，即嘛有举办活动，希望互国家公报文物馆会当成做文化交流的平台。咱做伙来看卖。纪录片放送香港人移民台湾的生活。都会嘛分享拍片的过程。嘉义县民雄乡的国家公报文物馆伫拜六礼拜举办活动，邀请新住民来分享伫台湾的生活。以前可能这里的广播是对岸，但我觉得现在可能就是全球，特别是香港跟台湾连接起来以后，有没有一些新的看法？所以来到这个民雄这边，我觉得希望也可以有刚才那种广播扩大的这个效果。咱家有迄个实境游戏。今仔有办迄个港澳的交流分享会，另外就是咱有多元族群的迄个市集，
我感讲，这其实伫咱民雄有遮尔啊多元的这个环境，其实就好，因为阮囝嘛是迄个澳门人甲台湾人的结合安尼。除了新住民的讲座，国家公布文物馆内底嘛展览真侪迄当阵留落来到当的国当设备，配合活动的设计甲体验，互人会当来认捌迄当阵时代的背景甲公布对社会的影响。歼七型，奖黄金7000两。咱这个国家广播文物馆呢，进前是中央广播电台的真民雄分台。较早伫咧日本时代是日本对南洋广播的一个所在。伫咧战后变做是中央广播电台对东南亚广播的一个基地。国家广播文物馆讲，1949年迄当阵使用的电台发射机，到今阁保留伫这个所在。所以文物馆毋但有过去的历史，嘛希望透过多元的合作，或者个旧的广播基地，未来会当继续传播新的在地文化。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G7国防会5月19至21的时阵，伫咧日本广岛举行。嘛，因为即马疫情转好，管制有放冷，观光的人阵嘛有较侪。伫咧日本广岛在地做食业者，因就专工推出各种结合西洋的食材甲做法的料理，要来请外国游客。伫咧铁棒顶顶头的食材甲调味料，整起来正好食款。一寡总部山是一个煮什锦烧。根据广岛的什锦烧学园，这个农业协会伫官网顶的介绍，什锦烧有真侪变化，不过主要是分做两大类。若是以台湾为主的关西方面，会用真侪海产；也若伫台湾比较做广岛烧的，就是广岛方面的什锦烧，伊的特色是用真侪各类菜甲豆菜。广岛方面的什锦烧是将米粉锅倒伫咧铁棒顶头煎做底，结果放真侪各类菜。有一款业者亦会搭配用贝肯丁肉类。不过，这个什锦烧学园针对后疫情时代，也个G7峰会期间来的真侪外国游客，因甲放伫咧饼皮顶头的材料，换做西方人较食的惯性 cheese、哈姆、汉堡，甚至是煎马铃薯，也就是薯条，来吸引欧美的游客。G7 サミットっていうのが今度広島で行われますので、それによっていろんな国の海外からもたくさんのお客様が来られると思うので、その人に多様性に合わせていろんな味を提供できたらなと思い、いろんな国の名前を使って今回来られる、主要の方たちの国のお名前を使ってお好み焼きを作ってます。私たちオールドはちょっと引く感じだと思います。でもヤングはもうどっちかというとイギリスとかアメリカに慣れてるでしょ。まあハンバーガーだから韓国ね、だからいいと思う。什锦烧的业者是讲，若点一份，就当甲一个人一顿所需要营养拢食较饱，互大家食了较健康、佮安全。也果敢真正是安尼时，就在人看。公司新闻，徐嘉玲编辑。即马真侪所在拄着靠换当地欠水，为了因应气候的变迁，伫印尼雅加达的一间清真寺，因伫楼顶尾安500多块太阳能板，又个鼓励穆斯林伫咧做礼拜进前的净身仪式，会当减少用水，做伙来爱地球。工作人员伫咧清真寺的厝顶装太阳能系统，为做到环保节能。印尼雅加达伊斯蒂克拉尔清真寺自2019年开始就装，即马已经装超过500片的太阳能发电板，降低对于外来能源的依靠。清真寺也鼓励穆斯林捐款协助力量改造计划。Nah, wakaf energi ini adalah satu kesempatan bagi publik, masyarakat umum yang ingin mendonasikan uangnya untuk dijadikan solar panel, sehingga secara kebutuhan listrik yang ada di Istiqlal yang tadinya 150 kWp, insya Allah bisa menjadi 2 kali lipatnya dan lebih, harapannya seperti itu. 根据调查，伫印尼有86.7%国民是信伊斯兰教的穆斯林，印尼也是穆斯林人数上最的国家，大约有2亿3100万。伫在改革期间，清真寺就希望穆斯林伫咧做礼拜进前的净身仪式，水会当用较少咧，用环保的杯啊、干啊、甲餐具，也有减少对食物的浪费。Jadi masjid itu tidak hanya sebagai tempat ibadah, tetapi bagaimana bisa menjadi inspirasi bagi keberlanjutan lingkungan yang ada di bumi ini gitu.
印尼伫2022年办过穆斯林永续发展会议，迄当阵副总统马鲁夫阿明就希望神职人员也个社区的领袖会当发挥影响力，采取具体行动来应应气候变迁所带来影响。公司新闻新乐会编译。伫澳洲离墨尔本市中心差不多8公里的所在，遐有一间监狱，已经有170年的历史啊。这内底原本是专门咧关连续杀人犯这种重刑犯，这互人是听落感觉心惊惊。不过，这间监狱即嘛是已经改造做一间饭店，经过规个翻过了后，即嘛内底装潢是真气派，而且这嘛是全球第40间由监狱改造的饭店。若要安怎写人目，要安怎救生理，业者嘛是步数真等，拍拼的激头脑。壁是用青石贴起来，外形看起来敢若一个古堡，真有历史年代。不过，这是澳洲墨尔本伫1852年起的蓬特里奇监狱，伊的名声真歹，真侪人敢若是对边仔行过，心内拢会惊惊，因为这拢是关于重刑犯。自1997年封起来了，有企业开10亿美金，超过300亿台票。该改建成做豪华饭店，让观光客享受特别的体验。The owners had a vision here to create something really special, and rather than, like so many developments, knock down and start again, they really wanted to preserve the unique history here with an experience quite unlike any other. 蓬特里奇监狱饭店是澳洲有史以来规模上大的清旧修复计划之一。伫改造过了，才有19间特别的套房，每一间套房是5间监狱牢房改建。招财阁搭配茶的家具，伫咧历史甲现代中找一个平衡点。监狱内面甲外口的青石壁，悬6公尺，长有6公里外。因阁甲地下的250栋的石头挖起来，做做一个游泳池，内面拢是点蜡烛，真有神秘感。那游泳会当拿啉烧茶，行入去酒吧内面会当看到这规片片顶头拢是酒。有225种葡萄酒在里境，这间有170年历史的监狱，捌关过真侪重刑犯，包括连续杀人犯、纵淫强盗、乌北的领袖，每一个犯人拢真凶残。Ed Kelly was found guilty for receiving a stolen horse, and he was sentenced to 3 years imprisonment. He spent most of his time of his sentence here in Pentridge. 历来大旅客当体验澳洲原住民传统的欢迎仪式。工作人员伫咧中间的时阵，发现伫咧旧甲甲的运动场下骹有一座真罕见，伫1850年代所起的圆形的监狱，看起来敢若是一个车链，互犯人出来捞捞的。因逐工会当踮咧遮1点钟。即马知影伫世界上只敢有8个这种设计，其中3个就伫这座监狱内面。公司新闻新乐配编译。天气报你知，咱做伙来看今仔日各地头的温度。北部地区上低24度，上悬34度；中部地区上低24度，上悬32度；南部地区上低23度，上悬32度；南部地区上低23度，上悬32度。咱来看外岛地区，22度至30度。感谢乡亲收看今仔日的早起新闻，我是丹妮。明仔载早起9点，咱再会。